前中国已经有两艘国产航母，艘服役，一艘海试完毕。按照中国武器装备研发遵循服役一代、建造一代、预研一代的惯例，在第二艘航母完工之际，第三艘航母基本已经开造，由此也引起了广大军迷对下一艘航母的大猜想。003航母构想图，据多方面消息总结，中国第二艘国产航母应该已经在建造当中，而且马伟明院士曾言，新航母的建造工作曾暂停过一段时间。那么中国第二艘国产航何时能服役呢？中间停止建造又是什么原因？要回答这两个问题，必须先了解002号航母的基本信息。中国现在已经用001号论证的常规动力滑跃式航母的建造能力，接下来再建造这样的航母肯定是没必要了，所以002号航母肯定会更加先进。起初可能准备用蒸汽弹射替代滑跃式，但是通过论证发现蒸汽式弹射没有电磁弹射好，所以马伟明院士称中国正全力发展电磁弹射，这样一来就停止了一段时间。003航母构想图，据推测我们现在应该已经攻克了建造002号航母的三道难关。第一是电磁弹射的问题，马伟明院士也说了，中国电磁弹射技术可能领先美国10年。第二就是动力的问题，如果上电磁弹射的话，常规动力肯定不行，核动力现在就上航母的话技术不成熟，但是用圈电推的方式中国还是有把握的，电推方面中国的技术比较成熟，可以满足要求。最后还有我们一直缺少的固定翼预警机，相关图片已经在网上多次曝光，再加上电磁弹射的应用，是的，固定翼预警机上舰也成为可能。未来国产航母模型最主要难题攻克后，中国的002号航母就可以进行加速建造了，预计1到2年内与公众见面，3到5年内就能服役。而且这不会是中国的最后一艘航母，中国海军的目标是大型核动力电磁弹射航母，随着科技的进步和我国工业的逐渐成熟，相信中国航母强国梦不会太遥远了。如果喜欢本视频，请分享并订阅本频道，访问 TT News 点 XYZ 获取更多相关资讯。